难以置信，一个客户反映，自从家里装了空调以后，天天晚上有人来敲窗户。在那里啊，发出声音，估计就是那下面那块百叶。来，充气钻。这个视频，如果你家住小区，一定要看；如果你是空调安装师傅呢，更应该看。这台空调用户是找别人安装的，来了很多师傅都找不出原因，因为这个位置玻璃安装好后很难爬出来。由于这里有块玻璃跨度有点大，我先在墙上打了一个锚点，注意哈，我这里打的是混凝土。北方的朋友，我知道你们那保温层多，有保温层的千万不要模仿啊，特别是没有绳子的更不要模仿。由于这个玻璃跨度实在是太大了，加上我的手又短，只能再打一个锚点才能勉强够得着百叶。很多兄弟问我这个打挂片的钉好不好用，用在没有保温层的外墙那是嘎嘎的好用啊。来，让我看看究竟是什么牛鬼神蛇在敲窗户。